在娱乐圈里，明星们除了靠颜值和实力吃饭之外，一个好的艺名往往关系着自己今后的发展。跟小编一起来扒一扒那些年众明星们取过的名字吧。当红小生李易峰改名之前叫李贺，现在看看易峰宝宝的脸真的是帅炸了，曾经的名字也太不起眼了，难怪要改名字，现在红炸天了好吧。之前刚刚知道有吴亦凡这个人的时候，觉得这个人的名字好有小说男主的感觉，并且长得也非常帅气，简直和这个名字完美契合嘛。不过吴亦凡的真名其实叫李嘉恒，最初也很不错，不过比起吴亦凡这三个字还是差了些火候啊。相信大家对于周公子都不陌生，我一直以为他的名字就叫周迅，并且一直觉得这个名字其实和他本人的形象很符合。原来周迅真名其实叫周米卡，听起来有点卡通的味道呢。刘天王的名字叫做刘芙蓉，关于刘天王的名字也是颇多渊源。其实刘天王从出生名字就叫做刘德华，但由于小时候也是大户人家出生，所以取了这个富贵荣华的别名。由于一次余记问到刘德华时是否有其他别名，刘德华回答有一个小名叫刘芙蓉，所以一直被大家误解刘德华的本名就是刘芙蓉。刘亦菲有一个名字叫做刘心美子，大家都知道，但她最开始的名字叫安峰，据说取意安妮如风是爸爸安少康起的名字，爸爸是武大教授，中国驻法外交秘书，法国孔子学院院长。刘亦菲父母离异后就随妈妈姓刘了。